我是刚刚列车长的111年12月22号，瑞芳红桥10:20，他拍的是一列车通过。现在不要失真吧。来，135次芙蓉发车，进入依兰线，还有收领了盈利收押3,900元，选择左边通过。好，那么分。9.29圈的，在瑞芳红桥通过。拜拜，我的9.29圈的在瑞芳红桥通过。若想明白，咱们多多点我们的 A 级高速公路，我们11354在瑞芳红桥通过。咱们再见，拜拜。10:21，然后12月22号，感恩之日再见。